就在最近，一则震惊全球航空界的消息传出，马来西亚竟然开始把目光投向了中国的 C919 客机。这可不是一笔普通的买卖，这背后暗藏的是全球航空格局即将发生翻天覆地巨变的信号。曾几何时，天空完全是波音和空客的天下，两家巨头平分秋色，赚得盆满钵满。但现在，随着马来西亚的这一步重磅棋局，这坚不可摧的双寡头垄断似乎真的要崩盘了。今天我们就来深度扒一扒马来西亚为什么要压住 C919， 波音和空客到底出了什么致命问题，而中国大飞机又是如何在这场没有硝烟的战争中杀出一条血路的。我们必须先从波音的陨落说起，因为这一切的巨变，波音自己要负很大一部分责任。波音曾经是美国工业皇冠上的明珠，是工程师文化的巅峰代表。在20世纪的下半叶，波音的名字就代表着安全、可靠和创新。那时候的波音是由一群痴迷于飞行的工程师在主导，他们为了造出一架好飞机，可以不惜一切代价。但是转折点发生在1997年，这一年波音收购了麦道公司。表面上看是波音吞并了麦道，但在企业文化上却是麦道反向吞并了波音。麦道高管们那套华尔街的金融玩法，彻底取代了波音原本的工程师文化。从此之后，波音的目标不再是造出世界上最好的飞机，而是如何让财报数据更好看，如何让股东利益最大化，如何让高管们拿到更多的分红。这种唯利是图的文化，最终酿成了737 MAX 的惨剧。为了应对空客 A320neo 的竞争，波音没有选择重新研发一款新飞机，因为那样太耗时间，也太费钱了。他们选择了走捷径，在老旧的737机型上强行塞进去2个直径更大的发动机。由于发动机太大，底盘又太低，波音不得不把发动机的位置往前往上挪，这就导致了一个致命的空气动力学问题。飞机在起飞时，机头容易过度上扬，有失速的危险。波音的工程师们当初是怎么解决这个问题的呢？他们没有重新设计气动外形，而是悄悄在软件里加入了一个名为 MCAS 的系统，也就是机动特性增强系统。这个系统会在传感器探测到机头过高时，自动把机头压下去。最可怕的是，波音为了节省航空公司的培训成本，竟然对飞行员隐瞒了这个系统的存在。结果我们都知道了，2018年和2019年，印尼狮航和埃塞俄比亚航空的2架波音737 MAX 客机接连坠毁，346条鲜活的生命瞬间消失。这根本不是什么技术失误，这是彻头彻尾的人或是资本贪婪结出的恶果。你以为这就结束了吗？并没有。2024年初，阿拉斯加航空的一架波音737 MAX 9客机在飞行途中，机舱的一扇门塞居然直接飞了出去。半空中，飞机破了一个大洞，乘客们的面罩全部掉落，狂风在机舱内肆虐。事后的调查结果更是让人毛骨悚然，这扇门塞在出厂时居然忘记打上4颗固定螺栓，这简直是拿乘客的生命在开玩笑。波音的质量控制体系已经崩溃到了令人发指的地步。工厂里，扳手被遗忘在油箱里，吹哨人站出来指责波音的安全隐患，却离奇身亡。波音这家曾经伟大的公司，现在正深陷于信任危机的泥潭中，无法自拔。看着波音如此拉胯，你可能会想，那空客岂不是赢麻了？没错，空客现在确实接单接到手软，但空客的问题同样严重，那就是他们根本交不出飞机。目前空客的订单积压量已经超过了8000架，这意味着什么？意味着如果一家航空公司现在向空客下订单购买 A320 系列客机，至少要等到2030年以后才能拿到飞机。8到10年的等候期，对于任何一家急需扩张航线、抢占市场的航空公司来说，都是无法承受的时间成本。空客交不出飞机，不完全是因为产能不足，更重要的原因是全球航空供应链的断裂。一架现代化的大型客机由几百万个零部件组成，这些零部件来自全球成百上千家供应商，只要其中一个环节出了问题，整架飞机就得停在组装线上干等。近年来，地缘政治冲突、疫情的余波、劳动力短缺等因素，把全球航空供应链搅得天翻地覆。比如，制造飞机起落架和发动机部件需要大量的钛合金，而全球重要的钛金属供应商恰恰在俄罗斯。冲突爆发后，原材料供应受阻，直接卡住了空客的脖子。更糟糕的是，空客 A320neo 系列大量配备的普惠公司 GTF 发动机，也就是齿轮传动涡扇发动机，爆发了严重的质量缺陷。由于制造发动机
涡轮盘的粉末冶金材料存在杂质，可能导致发动机在飞行途中发生破裂。为了解决这个问题，全球数百架装备了这款发动机的空客客机被迫停飞，排队等待进厂检修。发动机大厂的产能本来就紧张，现在还要分出大量精力去修旧机器，新发动机的交付自然就一拖再拖。空客的组装线上停满了没有发动机的滑翔机。面对漫长的交货期和同样不稳定的供应链，航空公司们也是叫苦不迭。就在波音深陷泥潭、空客产能爆单的历史性节点上，中国的 C919 如同破晓的曙光，强势登场。C919 绝不仅仅是一架飞机那么简单，它是中国航空工业几十年磨一剑的结晶，是打破西方技术壁垒、重塑全球高端制造业格局的国之重器。我们回顾历史，从当年运十项目的下马，到麦道90合作的无疾而终，中国人在追求大飞机梦想的道路上，经历了太多的挫折和辛酸。但我们从未放弃。终于，2023年5月28日 ，C919 完成了首次商业载客飞航，这标志着中国正式具备了自主研制大型客机的能力。有人可能会酸说 ，C919 的发动机和航电系统还是买国外的，这只是一个组装货。说这种话的人，如果不是别有用心，就是对现代航空工业一无所知。在如今全球化的时代，没有任何一家飞机制造商是从头到尾自己造所有零件的。波音和空客也同样是全球采购。C919 采取的是主制造商加供应商的模式，这正是国际通行的做法。最核心的技术其实是飞机的总体设计、气动布局、系统集成以及适航取证。你要把几百万个来自不同厂家的零部件完美的捏合在一起，让它们在万米高空的高寒低压环境下安全、稳定、高效的协同工作。这本身就是一项极其庞大且复杂的系统工程。C919 的气动外形设计达到了世界顶尖水平，它采用了先进的超临界机翼，不仅降低了飞行阻力，还提高了燃油效率。在安全性方面，中国商飞可以说是把标准拉到了极致。C919 经历了极寒、高温、高原、大侧风等一系列世界上最严酷的测试。中国人明白，作为一个后发者，我们在安全记录上没有任何容错率。波音可以靠着100年的老本挥霍信任，但 C919 必须做到100%的安全。这也是为什么 C919 的试飞和取证过程如此漫长和谨慎的原因。现在我们把目光转向东南亚，来看看马来西亚到底在盘算什么。马来西亚的地缘位置极其重要，它是东南亚的十字路口，也是全球航空运输的重要枢纽。东南亚地区拥有庞大的人口基数，随着经济的快速增长，中产阶级迅速崛起，对航空出行的需求呈现出爆炸式的增长。对于像马来西亚这样的国家来说，飞机不是奢侈品，而是维持国家经济运转、连接各个岛屿和城市的刚需工具。马来西亚的航空市场竞争非常激烈，既有传统的马来西亚航空，也有称霸东南亚廉价航空市场的亚洲航空，还有巴迪航空等新兴力量。这些航空公司目前的主力机型清一色都是波音737和空客 A320， 但是波音的质量危机让马来西亚的航空公司感到后怕，谁也不想让自己的乘客坐在一个随时可能掉舱门或者失速俯冲的定时炸弹里。一旦发生空难，对于任何一家航空公司来说都是毁灭性的打击。马航历史上经历的悲剧已经让他们对安全问题极度敏感。而空客那边呢？马来西亚的航空公司拿着钞票去排队，空客却两手一摊，告诉他们要等10年。对于互联网时代的商业竞争来说，10年简直就是一个世纪。错过了现在的市场红利期，等10年后飞机交付了，黄花菜都凉了。在这种进退两难的尴尬局面下， C919 成为了马来西亚最优的，甚至可以说是唯一的破局之道。压住 C919 对于马来西亚来说是一部经过深思熟虑的战略大棋。首先 ，C919 在技术指标上完全对标波音737 MAX 和空客 A320neo， 它拥有宽敞的客舱设计、更低的噪音水平以及极佳的燃油经济性。对于乘客来说，乘坐体验甚至比老旧的西方客机更好。对于航空公司来说，运营成本也能得到有效控制。其次，交货期是 C919 的一大杀手锏。虽然目前中国商飞的产能还在爬坡阶段，但随着生产线的扩建和国内产业链的完善，未来几年 C919 的年产量将实现跨越式的增长。相比于空客遥遥无期的等待，购买 C919 能让马来西亚的航空公司更快地拿到飞机，迅速投入航线运营，抢占市场份额。时间就是金钱，在东南亚这个增量市场，谁先拿到运力，谁就能称王。更深层次的原因在于马来西亚的战略避险需求。
在当今波诡云谲的国际局势下，把所有的鸡蛋放在西方国家的篮子里是一件风险极高的事情。美国动辄使用制裁大棒，把技术和标准武器化。如果有一天马来西亚在某些问题上让美国不爽了，美国完全可以通过停止提供波音飞机的零部件，或者拒绝提供维护服务，瞬间瘫痪马来西亚的整个民航系统。这不是危言耸听，俄罗斯航空业在被制裁后的遭遇，全世界都看在眼里。马来西亚作为一个主权独立的国家，迫切需要寻求航空装备供应的多元化。引入中国的 C919 就是为了打破对西方的绝对依赖，给自己留一条后路。而且中国和马来西亚有着深厚的经济纽带，中国连续多年是马来西亚最大的贸易伙伴，双方在共建“一带一路”倡议下有着广泛的合作。中国的基础设施建设能力、高铁技术已经在东南亚遍地开花。现在航空技术的输出将成为深化双边关系的又一个重要引擎。你以为马来西亚如果买了 C919 就只是买了几架飞机吗？大错特错，这背后是一整套绑大的金融和后勤支持体系。中国的飞机租赁公司在全球市场上已经拥有了举足轻重的地位，他们可以为马来西亚的航空公司提供极具吸引力的融资方案。你没有现金买飞机没关系，中国的银行可以提供贷款，中国的租赁公司可以把飞机租给你。不仅如此，随着 C919 走出国门，与之配套的维修保养中心、飞行员培训基地、零部件供应网络都将在东南亚落地生根。这将为马来西亚创造大量的就业机会，甚至带动当地航空维修产业的升级。这是一种双赢的战略合作，而不仅仅是一锤子买卖。而且马来西亚一旦开了这个头，在整个东南亚甚至全球南方国家中将产生巨大的示范效应。东南亚国家在政治和经济立场上有着很高的相似性，印尼、越南、泰国这些国家同样面临着波音不敢买、空客买不到的困境。他们都在暗中观察马来西亚的动向。马来西亚的航空业标准在东南亚是比较高的。如果马来西亚的民航局认可了 C919 的安全性，并且航空公司实际运营后发现这架飞机好飞、省油、故障率低，那么其他东南亚国家绝对会蜂拥而至。中国大飞机的出海之路将彻底被打开，这正是西方国家最害怕看到的局面。长期以来，美国联邦航空管理局，也就是 FAA 和欧洲航空安全局，也就是 EASA， 垄断了全球大飞机的适航认证权。他们不仅仅是安全机构，更是维护欧美航空巨头利益的政治工具。他们通过制定极其苛刻，甚至带有歧视性的标准，试图把竞争对手死死地挡在门外。西方媒体也总是不遗余力地抹黑中国的航空制造业，但事实证明，这种技术霸全是不得人心的。大飞机的市场不能也不应该被两家欧美公司永远垄断。C919 的破局不依赖于欧美的施舍，中国商飞采取的策略非常务实，先立足庞大的国内市场，积累足够的飞行时数和安全数据。中国本身就是世界上增长最快的民航市场，国内的三大行加上众多地方航空公司，足以消化数千架 C919。在有了国内市场托底之后， C919 再向东南亚、非洲、中东等对中国相对友好的国家进军，采取双边适航认可的方式，绕开 FAA 和 EASA 的卡脖子。马来西亚的这步棋就是打破欧美式航垄断的关键一击，这向全世界传递了一个强烈的信号：除了波音和空客，你们现在有了第三个选择。这不仅仅是商业版图的扩张，更是全球话语权的重塑。当越来越多的国家开始接纳中国标准，西方的那套技术霸权体系就会逐渐土崩瓦解。而且我们中国航空人的脚步从未停止， C919 只是我们主动出击的第一步。在 C919 的背后，更庞大的 C929 宽体客机正在紧锣密鼓的研发中。这将是一款能够跨洲际飞行的巨无霸，直接挑战波音787和空客 A350 的市场地位。同时，为了彻底解决心脏病问题，中国自主研发的 CJ1000A 大韩倒比涡扇发动机也在加速推进试验。一旦换装国产发动机， C919 将真正实现从头到尾的自主可控，再也不用担心任何形式的断供和制裁。我们回顾这段历史和现状，不禁令人感慨万千。航空工业被誉为现代工业之花，它的背后是一个国家的基础科学、材料科学、精密制造、空气动力学等无数领域的综合实力体现。波音的衰落给我们敲响了警钟。如果一个企业放弃了对技术的敬畏，任由资本在幕后干预和操纵，那么无论它曾经多么辉煌，最终都会被市场所抛弃。
空客的产能危机则告诉我们，全球化虽然带来了分工的便利，但核心技术和关键供应链必须掌握在自己手里，否则一旦风吹草动，就会面临停工停产的严重后果。中国大飞机的崛起之路注定是不平坦的，我们面临着强大的竞争对手，面临着复杂的地缘政治环境。但正如中国高铁从引进吸收到自主创新，最终领跑全球一样，中国的大飞机也必将经历这个过程。从跟跑、并跑到未来的领跑，这是历史发展的必然规律。马来西亚的压注只是历史进程中的一个缩影，它意味着全球航空事场被波音和空客垄断了半个世纪的旧时代即将画上句号。一个三足鼎立甚至多极化的新航空时代正在向我们大步走来。在未来，当我们抬起头，看到天空中越来越多印有 C919 标志的客机翱翔在世界各地，那不仅仅是中国制造的骄傲，更是人类科技进步与市场公平竞争的胜利。波音如果继续沉沦，必将被历史淘汰；空客如果无法解决供应链难题，也只能眼睁睁看着市场份额被蚕食。而中国的大飞机正载着14亿人的飞天梦想，迎着风暴，向着更广阔的星辰大海进发。